假如贫穷与富有调换，哎呦，泽凯，哎呦，文博，我天哪，这才毕业几年啊，都成大穷豪了，都开上这种破单车了。哎，嘿嘿，没什么。你呢？这2年混得怎么样啊？你不会还在那个上市公司当 CEO 啊？哪有您条件好啊？年纪轻轻就能捡破烂。你努力点，你也行。哎，对了，你不会还住在那个大别墅里开你那几辆超跑吧？我现在只能坐直升机上班了。不是吧？哎呦，你这那以后哪个姑娘敢嫁给你呀？可能我这辈子就是个废物吧。行了，同学一场，我还能不帮你啊？以后跟着哥捡破烂，过不了几年也能像我一样睡天脚底。走，现在开了给机会，哎，等等我。